那一场上是得分王，更是 PLG 连两届 MVP 新北国王当家球星杨敬敏，球场上霸气英姿，吸引不少粉丝，但却被踢爆外遇女球迷。网友po文爆料，另一半跟已婚 MVP 明星球员出轨，文中还公布前女友和杨敬敏聊天对话，直指他对不起家人球迷。贴文一出，立刻引发网友热议，甚至调出不少女网友留言，说自己也曾经被杨敬敏主动私讯。外遇风波延烧一天后，杨敬敏也在18号深夜发出道歉文，表示对于近期发生的事件造成家庭、联盟和社会难以弥补的伤害，即刻起要与球迷说再见，离开球场，卸下球员工会理事长职务，回归家庭，最后更留下对不起，我错了。毕竟自己年纪也到，可能在一两年也可能也就要退休了嘛。杨敬敏20年篮球生涯却因为卷进外遇风波提前离场。PLG 执行长黑人陈建州也表示，身为公众人物，球员有责任要维持着得来不易的舞台。球团也发出声明，感谢杨敬敏过去的贡献，会协助他修复家庭关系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